耶稣的香气。哦，主啊，求你吸引我，带我进入你圣洁居所，让我今天为你活，完全献上为活祭，奉献一生跟随你。圣灵啊，求你亲自来到这地，求你来充满我们，求你让我们更多的认识你，更多的亲近你。圣灵，请你来，充满在这地。我渴望更认识你，更深地经历。圣灵，请改变我心意，开我眼睛，开我耳，让我更多认识你。我呼求圣洁，圣洁，圣洁归我尊崇你荣耀，荣耀，荣耀归我主。圣灵，请你来，圣灵，请你来，充满在这地，我渴望更认识你，更深地经历。圣灵，请你来，改变我心意，开我眼睛，开我耳，让我更多认识你。我呼求圣洁，圣洁，圣洁归我主。我尊崇你荣耀，荣耀，荣耀归我主。我呼求圣洁，圣洁，圣洁归我主。我尊崇你荣耀，荣耀，荣耀归我主。我呼求圣洁，圣洁，圣洁归我主。我尊崇你荣耀，荣耀，荣耀归我主。
充满在这地。我渴望更认识你，更深地经历。生灵经历来，改变我心意，开我眼睛，开我耳，让我更多认识你。请同心来祈祷。万军的大主宰，阮的爸，阮的上帝，感谢你的保守甲带领，互阮伫一天的无闲了后，阮会当搁再一摆来到伫你的圣殿，阮伫遮来学老敬拜你，阮献上感谢。恩典的主，阮特别爱感谢你，就是你伫126年前，你有差遣你忠心的奴仆马介牧师来到北基南树林这个地区设立圣会。你伫100多年来，伫逐世代也有呼召济你忠心的奴仆甲听主的兄弟姊妹，共同为着圣会来努力，互树林教会伫树林这个地区会当成做福音的出口，来拯救这失丧的灵魂。阮献上阮的感谢。但今暝暗是阮纪念126周年，阮培灵会的第2暗，阮要恳求圣神即时临在伫阮的中间，特别甲阮所敬听的牧师三甲弟弟。你今暝暗，你要透过伊的嘴来开拓你宝贵的话语，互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会当受到感动，互阮的信心更较坚固，互阮听主更较深，甲你的关系更较甜蜜。阮要将今暝暗的聚会恭敬交代伫主你的手，求你对头到尾来带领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请坐。请咱三甲来领受上帝的话，罗马书第8章26到27节。我先用华语来念这一段圣经，接下来再用台语来读这段圣经啊。罗马书第8章26节到27节，圣灵亲自用无可言喻的叹息替我们祈求。那鉴察人心的知道圣灵所体贴的，因为圣灵照着上帝的旨意替圣徒祈求。我用台语来读这段圣经。个圣神也亲像安尼扶持咱的软者，因为咱唔知影着怎样祈祷照所应该的，独独圣神家己用未讲出的吐气替咱求。监察人的心的也知圣神的意思，因为依照上帝的意思来替圣徒求。愿上帝祝福咱每一位听伊的话，佮去行的人。接着，咱要请柯牧师来介绍今仔日的讲员。大家平安，感谢上帝，互咱今仔日会当过三甲组织特别是很多人对林牧师其实不陌生不陌生。无论是你在有一寡机会上课，还是听伊讲道，还是一寡特别的聚会中间，所以咱第一章特别有分享过，即摆的培灵会，咱希望会当通过圣神，通过祈祷，搁一摆的学习，咱请林牧师伫咱的中间。不过我
因为昨昏又讲到一项，所以伫欢迎词甲介绍中间，我可能做一点仔回应。昨昏老来的人，咱毋捌有听到伊讲伊读册的时间特别长，所以可能较单纯，较慢入去社会吼，较毋知影社会安怎学啊。这吼可能是另外一个角度。伊昨昏有讲伊读2个大学，佫读一个神学院吼。有人讲哪会遐含慢吼？读大学爱读2间，迄咯。咱知影伊第一个大学读的是阳明医学院吼。但是读到一个程度，伊发现这毋是伊要所爱，他不是想要当医生，不是想要医人的病、医人的身体而已。所以他读了阳明医学院，他读了医学，但是他发觉这不是上帝给他的呼召，不知道啦，这是我的猜想。所以他读第2间，顶考伊读台湾大学，阳明不够看，所以他就读台湾大学。为什么？希望能够读一个比较接近思考、接近这个上帝、上帝到底是什么？要安怎去敲出林八一，这嘛是我的解释吼，我唔知伊安怎想。所以读大哲学系更较深，对人类的历史、对人类的智慧、对人类对真理追求，迄款的学问，想要来明白上帝，要来追求真理。这个2个大学读了后，伊回应上帝。所以，阮虽然年纪差不多，伫台湾新学院，敢若捌上过2摆课共一个尔吼，因为阮是无共阮时间的。敢知影讲有即个同学，即个同学吼，安尼有迄款学习的背景，算讲学长啦，吼，伊算我的学长。我毕业比我较慢嘞，吼，我986，所以即个。互咱一个真大的功课，生命中间的回应。咱讲将上好的奉献给上帝。有一寡上班的人都出社会，年轻人，你听过吗？我们那时候曾经有人这样，第1个月的薪水全部都奉献，不是1/10，把出熟的果子奉献给上帝。第1次领到薪水，全部奉献，那怎么办？没有钱吃饭，没关系，带便当。车钱呢？上次的零用钱还有啊，尤其退伍的人还留了一点钱。第1个月的薪水全部奉献。以前的长辈还有那种儿子里面的长子或最优秀的奉献给上帝，不是去读台大，不是当医生。所以高俊明牧师是他们那一代里面最优秀的。他的那一代，他的上面。伯父叔父那边有好多医生呐，他们都说他是最优秀的哈，因为他对生命的追寻最真实。如果你看高牧师的回忆，他读中学的时候，伊家己讲伊想要自杀咯，因为生命找无方向甲意义啊。高俊明牧师会找生命的人是同优秀的，所以伊将家己回应上帝听。所以林牧师伊因为伊讲读2个大学，所以我前我唔敢介绍，我家己讲吼，所以我今仔日就甲补充。这学读了，我相信对毋是林牧师的献身吼，这应该对伊的家庭、对伊的爸爸因拢讲足大的，咱拢知影这部分咯。爸爸的事业到咧上要接，兄弟2个拢去做牧师吼，家族的企业事业谁接啊吼？上帝自己来处理这个，最重要是我们怎么回应上帝。如果你把上帝当真的话，你怎么回应他？还是讲你囡仔要读册，要读神学院，你敢会想讲你怎么样来回应这件事情哈？这是一个真重要的功课。这是插播，嘛是用安尼来欢迎咱大家今仔日。第2堂，这个培灵会，搁一摆欢迎林牧师伫咱的中间吼，咱请嘛。主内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昨天我们有做了一个学习，焦点比较在祷告，因为我们这一个系列主题就是圣灵与祈祷。今天我们会把焦点慢慢的转到圣灵。那么首先我回想我们昨天到底学过什么最重要就是2句话。我们在祷告之前是不是有一个预备？
愿那说话的是真正的我，愿那听我说话的是真正的你。换句话说，祷告一个最基本的态度就是真实。我们真心说出我们心中所想、所感受。我们最大的回馈，倒不一定是我们所求，上帝就照我们的意思，而是我们很深的感受到，在天上的父亲，他听到我们的声音。愿那听我说话的是真正的你，也就是我们在天上的父亲。那我们接着就开始来看今天的主题。那么在这个之前，先让大家看到一个画面。有一次我去做捷运，吓一跳，怎么跑出士林教会？我以为是士林灵粮堂，一直说他们要盖大礼拜堂。远远看那个好像是400-500人的教会哈。那因为周围相当的空旷哈，那一天可能刚好我们的鹰架拆了哈。那士林教会非常的清楚，我觉得对我来讲是一个兆头。这个兆头是深深的感受到我们士林长老教会在士林地区是一个地标。当我们走进这个巷子的时候，我们大概想都没有想到从捷运站可以看得这么清楚。会不会上帝要使用我们士林长老教会，成为士林地区我们的同胞的祝福？我们不只在盖礼拜堂、盖教育中心，我们更需要建造教会。建造教会不是用水泥，不是用钢筋，不是用混凝土，建造教会是用祷告。所以我们要继续的来学习圣经怎么说到圣灵跟祷告的关系。刚刚我们有读过这段经文，我们用的是和修本，我比较习惯用和本。差不多我们一起来看这个PPT 上面的经文，罗马书8章26节到27节，一起来念来。这2节经文的上下文，保罗都在讨论，当基督徒遇到痛苦的时候怎么办？我们的软弱有圣灵帮助，就是在讨论，有时候我们的痛苦到一个地步，软弱到不知道怎么开口祷告。你有没有这种经验？当你还能祷告的时候，那代表你情况还不错啊，是不是？你说我不知道怎么祷告，但是我说得出来嘛，你只要教我就可以。但是有时候我们会软弱到，就是你教我，我也跟不出，就是我没办法用那样的话来祷告，因为感觉自己在上帝面前不配，或者非常遥远，非常的疲累。他说，在这一种极端痛苦到说不出话、无法祷告的时候，圣灵亲自用说不出来的叹息替我们祷告。说不出来的叹息是无声的声音，那个是最深的感动的声音。圣灵用表面上听不出声音的声音，那一种最深的共鸣替我们祷告。鉴察人心的也就是上帝，上帝当然晓得上帝灵的意思，因为上帝的灵照上帝的旨意替圣徒祈求，圣灵是最好的代祷者，因为圣灵是上帝的灵。鉴察人心的上帝当然晓得圣灵的意思，所以圣灵替我们祷告的时候，尽管是用说不出来的叹息替我们祷告的时候，那一个祷告是达到上帝的面前。我们借用这2节经文来做今天晚上的默想。首先，圣灵到底是
怎么样去理解？这个字出现在旧约，大部分是用主耶和华的灵，它的发音的声音是 ruach， 那是灵，也是风，又是气，是同义语。那一个灵这个字，同时有风的意思，也有气的意思。简单的说，当耶和华的灵在旧约是称为主耶和华的灵，到新约称为圣灵最多。当圣灵做工的时候，我们的感受好像如风似气，如风似气。这个风，有的人是感受到微风，当微风轻轻的拂过我们的身体或者我们的脸的时候，我们感受到非常的轻柔，那是一种感动，或者我们更喜欢说触动，轻轻的触动我们。有时候你唱歌的时候，会不会感觉好像被微风吹过一样？圣灵在做工。有时候那一个感动会给你小可起鸡母皮，颤抖了一下，轻轻的。但有些人对圣灵的感受是更强烈，风有微风，也有强风啊，是不是？当台风来的时候，这个强风一吹，有时候我们要站都站不住。有时候圣灵的工作就是你有一件事情，你非得去做不可，你好像被推动、被驱动，好像感动、触动，无法形容。你是被推着要去完成这件事情。我的几个学生，他们来读神学院，就是感受到圣灵在推他们，非得去不可。只有走这一条路，他们的心会平安，是被推动的、驱动的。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感受到，当圣灵是强风在你身上做工，要你去做一件事情，可能把圣经读完，可能是为人祷告，可能是参与服事，可能是走跟随基督的路。你有没有这样的经验啊？圣灵、灵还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气。气跟什么有关？想想看，一个人还活着，只要我还有一口气，所以气跟什么有关？生命。好，死了叫怎么样？翘辫子还是怎么样？断气。我们常常看到，当一个人昏倒在那里，我们可能会先测试他还没有鼻息，就是还没有气嘛。好，所以气这个字，往往联想到生命，而且要表达这个生命的一种力道。我发现很多语言在说到气或者风的时候，都用到气音。像我们用国语说气，台语更强，有没有？新约是用 pneuma， 他把气音放在前面 ，pneuma， 气跟生命有关。我们的软弱有圣灵帮助，当我们在最软弱的时候，圣灵在我们内心最深的地方与我们在一起，像风像气，他给我们力量，也给我们生命。昨天我们也提到一个按照圣经的祷告，是要在我们的灵里面，我这个人的生命中心里面，要我们真心实意的祷告。另外，圣经也提到，我们的祷告必须在上帝的灵里面，必须是学习，不只是我在祷告，而我同时也在感受上帝的灵在我身上做工，甚至在我最痛苦的时候，说不出声音，没有办法开口祷告的时候，圣灵用说不出的叹息替我祷告。上帝的灵，他的做工有两方面，一方面是生命的改变，就像气带给人生命一样，而且圣灵所带给我们的不只是肉体的生命，特别是指重生的生命。人的生命经历改变，往往是圣灵的工作。
同时也带给我们服事的能力。我今天不会深入的把这一块再讲下去，因为这一块再讲下去是很庞大的一个教导。好，我们简单有这样的概念就可以。生命的改变是圣灵的工作，服事的能力的来源也是圣灵的工作。如果我们非得用一些比较觉得是术语来说，生命的改变指的是圣灵的果子，现行的规矩。圣灵的果子，在讲基督徒领受圣灵之后，整个人的生活、整个人的气质、整个人的价值观会改变。那么服事的能力，通常会用圣灵恩赐，有时候我们比较习惯用属灵恩赐，或者干脆说恩赐来表达服事的能力。当一个人他要参与服事的时候，他没有能力，所以他祷告，圣灵有时候开发不同的能力，不同的能力事实上就是不同的圣灵恩赐。但是我们今天想要把这个焦点放在比较前段，就是当一个人开始认识圣灵的时候，特别是那个生命被唤醒的时候。我不知道在座我们做基督徒，你在家中是第一代、第二代、第三代、第四代、初代基督徒，举一下手好吗？我也了解一下。哇，士林教会这么多初代的，好，感谢主。因为我是第四代的，我觉得是一代不如一代哈。第一代的比较强哈，第一代比较强，跟电脑是颠倒的哈。我到第四代已经很微弱的哈，我是经过圣灵的更新以后才认真做基督徒。第二代的有没有？第二代基督徒变少了哈。第三代还有，第四代我是第四代，还有没有第五代的？哇，不敢比了。感谢主，我没有想到士林教会一代的信徒这么多啊！第一代的信徒通常有一个特征，就是你做基督徒，你真的有感受到什么了？如果你没有感受到什么，你没有领受到什么，你怎么会做基督徒？无缘无故做基督徒。但是你要知道，像我们这种传统的，有点无奈哈，是生下来就不得不去礼拜堂的。哦，不去爸爸妈妈会不高兴哈。我父亲有时候还蛮凶的哈，搞我气都丢了哦。结果很长的时间，虽然也学到圣经，也听过讲道，但是从来不大有感动，不大有感动。要到真的慢慢的启蒙，开始了解圣经，用上帝的灵来描述神圣者在我们身上的作为，如风似气，是最贴近我们。风在吹的时候，我们有时候感觉我们在风里面，风跟我们好像连结在一起。如果用气来形容，几乎是它进到我们的里面，因为我们可以把它吸进去。那一种贴近的感受，就是圣灵在做工。我想跟大家从旧约的一段经文来看，旧约怎么形容当圣灵做工的时候带给人生命。这一段经文我把它称为枯骨复生。这是因为以色列人在旧约我们看到，因为不遵行上帝的旨意，结果被上帝审判，亡国被掳到巴比伦。有一个被掳的先知以西结，他很特别，他跟着被掳者一起被掳到巴比伦，在巴比伦的有名的一条河的河边，在那里祷告，求上帝给他信息。他是在失望痛苦者当中，自己也陷在失望痛苦，在寻找盼望。他是旧约的先知当中讲到圣灵非常多的一位，因为他是亲自陷在失望痛苦里面，也跟失望痛苦的人在一起。他本身是被掳的人。这个经文在37章的1到14节我在整理这个 PPT 的时候，把它弄得短一点，希望我们印象会深刻1节2节，请大家一起来念来。
我们就这样一段一段的看，耶和华的灵降在我身上，原文是耶和华的手在我身上，也就是圣灵做工有时候很强，像强风，他用耶和华的手来描述耶和华的灵做工是推着他非得去不可，他被带到一个很空旷的平地，称为平原，但那个平原有一个特征，应该是很恐怖，遍满骸骨，骸骨就是枯干的骨头。他使我从骸骨的四围经过，谁知在平原的骸骨甚多，而且极其枯干。这些枯骨干的骨头非常多，而且非常的干，也就是没有任何生命的迹象。很奇特的，先知被带到一个，我们不知道这是在地上还是天上，还是在哪一个地方，就是一个平原，看到一大堆的骸骨，极其枯干。3节4节一起来念，来。耶和华上帝挑战先知说：“人子啊，在以西结书，先知常常被称为人子，就人的儿子，这是一种称呼人的一种委婉的讲法，就是人啊，这些骸骨能够复活吗？”先知害怕了，不敢乱讲话。主耶和华，你是知道，你知道答案啊，我不敢说。其实他也间接承认他做不到啊。他做不到，上帝做不到，上帝能不能做到？他也不敢说。如果做，也是神圣的上帝动工。他又对我说：“你向这些骸骨发预言，枯干的骸骨啊，要听耶和华的话。”很奇特的，上帝给他一个使命，对死人传讲圣经，上帝的话，对死去的人啊，怎么会是这个样子？骨头会听吗？5、6节一起来念，来。主耶和华交代的话，那个话给先知以西结要传讲的话里面，第一句话就说：“我必使气息。”记不记得？气就是灵，我必使灵，使风。正确的说，就是使耶和华的灵进入你们做工，你们就要活了。进入你们里面，你们就要活了。你们会加上筋，会长肉，有皮遮蔽，还要加上气息圣灵的工作，你们就要活了。这个给我们很奇特的一个教导。原来我们读圣经能够让死人活起来，但是还要加上一把力量，就是耶和华的灵的力量。7、8节，我们一起来念，来。他遵命说预言，就是传讲耶和华所交代的话。用我们的话来讲，就传讲圣经。正说预言的时候，有响声，有地震，骨与骨互相联络，开始整个那个死寂的环境动起来，骨头跟骨头开始连结，骸骨有筋长肉，有皮遮蔽，好像插了什么。第二阶段。圣灵，上帝的灵做工，所以第9节、第10节，主耶和华再给他指示，一起来念，来。
耶和华交代说：“人子啊，你要发预言，像风如啊发预言，暗示圣灵要做工。说主耶和华如此说：气息啊如啊，要从四方，原来是四风，四面的风如啊而来，要吹在这些被杀的人身上，使他们活了。”于是我遵命说预言，气息开始工作，进入骸骨，骸骨活了。圣灵做工，传讲上帝的话，还要加上上帝的灵做工，骸骨活了，站起来，成为极大的军队啊！很特殊的一个意象，看起来也很可怕哈。你如果是以西结，大概看得目瞪口呆吧。11、12节，我们一起来念，来。原来那些骸骨不是真正的骸骨，代表的是什么？是以色列全家。为什么他们变成骸骨，看起来好像没有生命？因为他们被掳，不是吗？他们在痛苦、在失望当中，他们说我们的骨头枯干了，我们的指望失去了，我们灭绝尽尽了，活人也看起来像骨头一样。所以你要发预言，对他们说：“主耶和华如此说：我的民呐，我必开你们的坟墓。你们既然失望痛苦到没有生命的迹象，好像住在坟墓里面，我要到你们那里，使你们从坟墓中出来，领你们进入以色列地，就是回到老家。因为他们现在是活在被掳的痛苦当中。我才第一次的领会到这段经文在讲的骸骨，不是真正的骸骨，是那一种痛苦、失望。”看不到生命迹象的人，你身边有这样的人吗？你自己在你的生命当中曾经有失望、痛苦、找不到方向的时刻吗？恐怕那个时候看起来就像骸骨哦。还有一种情况，有一次我跟一个弟兄分享这段经文，因为他遇到很大的一个考验哦，他也是真的活在很多痛苦当中。我跟他解释这个经文的含义，他竟然无法接受，完全无法接受。他说：“这他好可怜，这他好可怜。”那一刹那，我发现骸骨不止在经文里面，就站在我前面，因为没有办法相信，生命的迹象无法临到他。13、14节，继续，请大家一起来。耶和华应许说：“我的百姓啊，我要开你们的坟墓，让你们从死亡进入生命，从坟墓中出来，你们就会真正认识我是耶和华。怎么做？我必将我的灵放在你们里面，你们就要活了。我将你们安置在本地，就是要回到家了。他们是在流浪的痛苦当中流离失所，你们就知道。”我耶和华如此说，也如此成就了。这是耶和华说的。这段经文，我过去只能进我的脑袋去推想，一直到有一次特殊的经历，我才更深的体验。我在1986年到1990年在德国读书，那个时候比较年轻，很喜欢到处跑。有一次，我一个人跑到法国，到巴黎。我没有学过法文，也没有好好的预备就去了。那个时候大概88左右，整个法国是拒绝讲英语的，所以你要买东西，你跟他讲英语，他听得懂，他用法语回你，就是你很快就陷入一种无法沟通的一种状态。然后所有的标志都没有英文，
我去那里1天2天之后，总是要有出路嘛，哦，生命不是要找它的出口吗？哦，我不是恐龙了哈。怎么办？我就开始养成一个习惯，只要看有人在卖票就买票，8成都是博物馆，好，那个价钱总是看得懂嘛。所以就很多博物馆就是这样误打误撞，因为以前也没有手机，没有 Google， 没有 Google Map， 那地图又是很难看哈。大概你到一个地方要找到那个博物馆，大概很难。但你看到有一个巷门的地方有人在卖票，那个就8成就是了哈。有一天早上我起来，时间还算早，大概9点左右。我发现我所住的一个廉价的旅社的前面有一个公园，每次我都来去匆匆，从来没有细看。我就进入那个公园去看，发现那个公园里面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房子，也有人在卖票。我不知道那是什么，那我就买票进去，心里其实很好奇，这么小的房间，一个小小的房子。那为什么买票进去好像没有什么可以看？没有想到进去开始变成楼梯往下走了，很深很深的楼梯。哇，我更好奇因为那个9点可能刚刚开门，我就一个人开始往下走，走很久很久才走到平地。那因为那个整个路的导引并没有岔路，所以不会错。就是我走到平地的时候，又走了一段，来到一个有点像大厅啦，其实没有很大就是有一个厅。然后有一个门，我想进去应该可以看到了。结果我在那个地方还在犹豫的时候，突然那个门打开，有2个法国的小孩子从里面冲出来，那边车顺顺呐，就是他们在里面被吓坏了，有2个小孩子是倒着走啊，把门打开这样冲出来，看到我好像更怕，因为他们马上说。Bonjour， 就是试试看我会不会说话就是他们以为看到鬼的样子因为我也不是他们熟悉的那种西方脸孔嘛，然后2个小孩子就跟我讲一个日安看我有回应，知道我是人，然后还是一直跑就跑出去了，哇，那到底是什么我就很好奇，打开以后是这个东西，全部都是骨头。原来我来到巴黎，全世界最有名的地下坟墓。我来查资料才知道，那个地方是可能好几百年特别是发生瘟疫的时候，死去的人堆在那里。你说这个不是很多？他只是在骨头当中开一条小路啊，给人家走里面有几百万人的骨头。我很犹豫我要不要也跑出去？因为可能太早了。里面管理员有一张椅子，管理员根本不在那里啊。我才知道为什么那2个小孩他们走不下去了，因为死人比活人还多嘛，是不是？不过那一刹那有一点犹豫，也有一点害怕，马上就转成平安，因为我突然意识到我是活的。他们全部是怎么样？死的。好，只要你恐怖片不要看太多，大概会可以坚持下去。后来我回来跟我的孩子讲，我的孩子坚持要去看，所以第2次我们去巴黎的时候，哇，就全家又去看了一次这个地方后来听说有青年在里面开 party， 把很多骨头毁坏，所以他有一阵子关掉，我不知道现在开放不开放。原来那一天我闯入了巴黎的地下墓窟啦。那么我一个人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你可以看到人死了以后长得一样不一样，你再怎么美容都没有用嘛，你再怎么高怎么低怎么矮怎么美怎么胖怎么瘦，到最后都是一样嘛，长得都很像，不是吗？他那个墙壁大致上就是比如说用大腿骨好像做一个类似一个横梁。然后头盖骨然后可能是手臂、臂骨等等。我就在那个导引之下走那个路是不会迷路了，因为他把其他可能的岔路都封死了你不要以为就那几根那后面不知道多深整个都是骨头
摸了好久以后，开始又看到有楼梯，那我就从楼梯上来到地上，终于看到一个管理员。我已经进去大概在下面大概20几分钟了。那个管理员只关心一件事情，他检查我的包包，看里面有没有带骨头出去。当我离开了那个地方，就是出来又是公园，然后再往前走，哇，巴黎好热闹，很多人在喝咖啡。我真的发现地上地下两个世界，我也开始感谢上帝，似乎给我上了一个很特别的课。后来我只要读到这个经文，就想到那个时候差一点吓一跳的那个场景，而这个场景也常常给我联想。有时候我们看到，当教会软弱无力的时候，是不是也一大堆什么骸骨？一个家庭他失去了盼望，失去了力量，在痛苦当中挣扎的时候，似乎也是骸骨。我们的生命、人生，连我们自己有时候会软弱到无法祷告的时候，就好像刚刚读的经文。我们不知道怎么祷告的时候，圣灵用说不出来的叹息替我们祷告。那一个死跟生的距离差很远，而以西结书见证了一件事情：当人失去盼望、失去信仰，像以色列全家，不就是骸骨吗？那怎么办呢？记不记得第4节？要听耶和华的话，弟兄姐妹，不论你是第几代的基督徒，如果你的圣经是很干净的，你不要引以为荣。圣经越脏越好，表示你有在看。你的圣经如果很干净，甚至有的那个连页都没有剪开，那不就证明你从来不看吗？你不看的话，你怎么样去领受力量？又说主耶和华对这些骸骨如此说：我必使气息上帝的灵要进入里面。里面很简单的2个原则：上帝的话，上帝的灵。当上帝的话、上帝的灵进到我们生命里面的时候，我们就会从死里复活，我们就会得着生命了。上帝的话带有能力，上帝的灵就是生命的泉源。特别我们刚刚读到37章第9节，像风发预言。原来我们做一个传道人，在讲道的时候，不就在呼求上帝的灵做工吗？像发预言，呼求气息从四面八方的而来，吹在这些软弱的、失去信心、失去盼望、活在痛苦的人身上，也包括在我自己，也会陷入这样的光景，使他们活了。这是圣经给我们的应许。我不知道我们是不是可以用积极的态度来领受。于是我遵命说预言，上帝的话开始那个地方传达。上帝的灵气息进入骸骨，骸骨活了，不是一个个活了，而是一起，甚至大家同心形成一个极大的军队。我从1990年就在士林教会，一直到今天，我一直期待这个教会要活起来，要很有力量，一直期待很久。那一天我要搭捷运的时候，我看到原来我们士林教会是一个地标。我们非常感谢目前我们教会的长子同工，还有牧师夫妇所有我们大小干部，我想我们的所有的部门，我感觉在这几年来，我开始感受到，好像很多士林教会的弟兄姐妹在期待这个教会要更有生命、更有力量，似乎好像越来越近了。我不知道你的感觉。你有没有看这个整个外在的环境？士林区有没有变得很厉害？我昨天有跟大家报告一个数字，在台北以行政区来讲，人口最多的应该是大安区31万人，士林跟内湖在抢第2名，也有可能再加把劲就会超过大安区。这是前3名，你知道士林区已经是台北市的前3名，经常是第2名，有时候会逼近第1名到只剩下几千。
你去看这些年来那个人口的增长，捷运有没有改变士林？你有没有看到士林很多地方已经不是当年的士林了？但士林也有一些不改变的，是不是？我们发现士林好像都更是最少的地方。我们看到职场占地最大，晚上暗蒙蒙。我们看到好像士林人也有一些固执啊，是不是？我也很知道感受到这些也可能是我们这个地方的特色，因为我在这里从90年住到今天，已经住了29年了哎。我们年轻人恐怕有的还没有29岁啊。你们出生以前我就来这里了。我为什么讲这些？我也发现，当上帝把我丢在这里的时候，让我学习在这个地方生活。它是我的家，我的儿子念福林，我的女儿念士林，2个人国中都是念我们士林的。我很期待在这个地方看到十字架被荣耀。当然，很多人就马上啊，那个灵粮堂不是1995年来了，什么都归给灵粮堂吗？我们跟灵粮堂有一个很大的不一样，因为我发现士林教会是真正跟士林这一区是很早很早以前就连在一起。我们总共几岁了？126岁了嘛。而且这个地点，如果来到士林，我们不是讲这个地价，说哪个地方比较高。不是在算这个，我们以这个地，这块地的历史来讲，这是最中心的一带，不是吗？整个中正路，那古早咱们讲树林的大街哦，还是讲大路，就是中正路嘛，我们就在旁边而已啊。所以当我在捷运的时候，往那边士林的核心地带看啊，哎呦，错一条。对我来讲，刚那是一个掉头啦。我们要不要祷告，让我们的教会复兴呢？我们要不要祷告，让上帝的话在这个地方是被尊重的？每一个信徒喜欢读圣经。当我们的传道人在讲道的时候，我们是专心的领受真理。我们是不是在这里有个预备心？我们要迎接上帝的灵，如风似气，在我们当中做工。领受圣灵，使徒行传2章16节有说明的，在圣经记载圣灵降临这个事迹。我们知道五旬节圣灵降临记载在使徒行传2章，彼得起来讲道，他发现这个圣灵大大的做工是应验先知约珥的话。他所引述的是来自旧约约珥书，但是这个是记在使徒行传的2章17节跟18节，我们就照 PowerPoint 大家一起来念。来，我相信先知约珥使用的是比较像诗歌的题材。上帝说，在末后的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所有的人，称为凡有血气的。你们的儿女要说预言，要经历圣灵，你们要代代相传。年龄不是限制。你们少年人要建立意象，也要领受圣灵的工作；老年人要做异梦，同样领受圣灵的工作。在那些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我的仆人和侍女。仆人是男的，侍女是女的，不分性别，不分地位的高低，不分年龄，代代相传。这个就是这一段先知约珥预言的核心。彼得在这里引这段经文，说这就是我们所经历到的。从那一天开始，五旬节圣灵降临，许多人都可以同样来领受圣灵的赏赐。我把它做一个简单的整理。
我们在教会看到，不是大部分人领受圣灵的赏赐，只有少数的先知，也许加上一些特别的祭司或者少数的国王有领受圣灵的赏赐。大部分的老百姓是没有这样的经历，或者摩西有这样的经历，跟随他的70个长老有这种经历，是少数人领受圣灵的赏赐。来到新约，我们看到耶稣基督领受圣灵的应许。把这个圣灵的应许，借着使徒或者称为门徒，把这个信息带到普天下，他们先亲自领受圣灵的赏赐。那一天，彼得的讲道还继续的提到，不只是犹太人，连外邦人也要领受圣灵的赏赐。换句话说，我们活在这个世代，我们所经历的不是旧约的世代，是新约的世代，而且是活在耶稣基督的应许里面。在这个应许当中，我们同样有这个恩典，能够领受圣灵的赏赐，不是少数先知才有这样的可能。我就去追查刚刚那一段预言，在先知约珥书有一个教导啊，我觉得这个教导应该先看一下，就是先知约珥书在进入那个预言之前，有先做了一个呼吁，好，就在2章12节、13节，也可以说这2节是要领受末后的日子。上帝的灵做工在所有的人身上，代代相传，不分性别，不分贵贱，不分年龄，全部都要领受圣灵的工作。要怎么样？12节一起来念，来。你们要。我们先回到12节，这个呼吁说要禁食、哭泣、悲哀，这个都是一个预备，重要是一心归向我。那一个归向到了新约都用悔改，意思是一样。原来我们在讲的悔改就是一种彻底的转身，本来走自己的路，现在回过头来走上帝为我们安排的路。本来走罪恶的道路，现在转过来，我们要领受上帝的恩典。悔改就是彻底的转身，归向上帝，要悔改。这是这一节经文的信息。接着，你们要撕裂心墙，不撕裂衣服。为什么有这样的呼吁？原来以色列人要表达他们的真心真性情的时候，常常用撕裂衣服来表达。比如有心里所爱的亲人去世，那个人死了，要表达真正的悲哀，会撕裂衣服。那么这样的真性情也被带到敬拜上帝的场所。有些参考书提到，那时很可能在上帝的百姓在宗教性节日聚集的时候，会有一个项目，用撕裂衣服来代表他们是来寻找上帝，他们是来悔改，他们是来经历归向上帝。这个用意本来是很好，因为撕裂衣服是一个很真性情，好好的衣服，你把它撕裂，就代表你很真心，对不对？但是久了以后开始有麻烦哈。如果那一天你穿阿玛尼怎么办？如果那一天你穿名牌啊，你会不会有点撕不下去？好，那么就听说要因应这样的需要，好，就会有人在外面卖，一领10块，一领10块，2领15块，就是会用不好的衣服披在外面，变成一种形式。到了祭司宣告说撕裂衣服的时候，他们就把那件烂衣服撕掉。他们的礼拜沦为形式，先知很愤怒，也很真性情，说不要撕裂你的衣服，没有用，你要撕裂的是心肠啦。就疼你心，不是疼你衫啦。
要的是心，不是衣服了。我们可不可以想象这样的进道，如果带到我们的礼拜的时候，我们的礼拜会是怎么样？会不会很厉害？牧师如果说撕裂衣服完整的，我想更好是撕裂什么？心肠。你有没有这样的一种体验？做礼拜的时候，当你在极端需要上帝帮助的时候，你来到上帝的面前，怎么可能那样的祷告那么小声？你怎么可能那样的不专心？你怎么可能还能玩手机？你怎么可能还在看那个蒲公英？我怎么这么熟悉？我是第4代啊！做礼拜要做什么？除了不专心，还可以做很多事情，都不是应该做的事情。我们要怎么样更严肃的？我们有这样的需要，我们真性情表达，也许就是在我们的诗歌，更重要就是在我们的祷告。祷告，撕裂心肠的祷告，真心实意的祷告，是圣灵做工的祷告。归向耶和华，归向就是悔改的意思。归向耶和华，你们上帝，因为他有恩典，有怜悯，不轻易发怒，有丰盛慈爱，并且后悔不降所说的灾。要撕裂心肠，不撕裂衣服。要拆你心，唔通拆你衫。接着，我想用马街做一个例子。马街这个人在台湾经历了很多事情，他同时也有很多的重担，很多的痛苦，也有他失落、失望的时候。马街他很少把他自己阴暗面讲出来，但是我们只要做一些观察，就知道这个人做不到，这个一定是有上帝的灵特别帮助。因为马街他留下来的东西，到今天我们没有办法找到，也是非常的遗憾，没有办法找到的，就是他的讲道篇呐，没有办法找到。但是我们现在还可以看到他的日记，他的日记里面有时候会出现上帝的灵，比如说他带第一个学生严清华去爬观音山，为了让他能够经历信仰更深的体验。当他带那个严清华上山，在那个山上看山下的美景，那个严清华无动于衷，他带他唱圣诗，我认救主无惊见笑，还带他唱诗篇100篇，全地就摇发出欢喜的声。结果他形容严清华的眼睛亮起来，开窍。他说：“伟大的圣灵做工了。”他是有圣灵观点的。所以我只能用他的生命的一些我认为是最痛苦的阶段，把它拼凑起来。我们来想象，是不是他有经历到痛苦到不知道怎么祷告的时候，圣灵又说不出来的叹息，在为他祷告，那是最深的安慰。他想要做宣教师很特别，10岁以前已经立志。我们当中，我想10岁以前我们大概在做什么？有时候都不好意思说哈。10岁以前他已经有心要当宣教师，也因此你要奉献给主，绝对不嫌迟。他自己在自传有提到，每次听到一首诗歌，夜深人静，伯利恒平原卑微牧者忠心看顾羊群，他就似乎有那一种被吸引，很想去牧养群羊，也就是要做传道人。他在他的自传讲得很清楚，我的使命是清楚的，很少人说我的生命目标是清楚的，是教会的主所交托的，到普天下去向万民传福音。所以不论做什么事，这个使命要完成；无论做其他的事情，也要面对这个使命有没有实现，有对这个使命有真实而正面的贡献。他说：“从起初我就认清这个使命，没有任何事可以阻碍他，或者比他优先。他的生命的方向那么清楚，我很少看到这么清楚的人，我也很羡慕生命有定向的人。”就这样的呼召，
马偕他回应付出他一生中最宝贵的光阴，从28岁到57岁。1900年去世，去世前一年，1900年7月去世的前一年，有另外2个宣教师，这个都是当时在台湾重量级的宣教师。马偕在北部，在中部的是梅坚务跟蓝大卫。蓝大卫是一个医疗宣教师，梅坚务本身是学者，也是牧师。他们到淡水来拜访马偕，留下的印象。梅坚务记下的，梅坚务是一个优良的学者，他记的东西内容非常的深刻。他说：“自从来到此地，我们三个是谁？梅坚务、蓝大卫加上马偕。我们有讲不完的话，你会不会觉得有点奇怪？这个大男人，3个大男人讲不完的话，怎么会突然之间像闺蜜？哦，通常是在这种场合，我们才更深的体会到，在日常生活里的知性贫乏。仔细的想想看，这在讲他们的寂寞啦，了解吗？他们都是西方第一流的知识分子，来到穷乡僻壤，找不到人跟他们怎么样讲话，所以他们见面的时候围攻北料，因为他们都没有朋友，他们是孤单的，周围的人的知识远远不如他们。你看这样的语言，其实在表达一种伤心、一种孤单的痛苦。我们今天已经见过马偕博士，今天晚上还要跟他喝茶，哇，围攻北料哦，他让我们略微想起，好像是那个漂流荒岛的鲁滨逊。是如此长久的居住，且全然浸透在福尔摩沙的情境里。他说，马偕那个本来的苏格兰人的样子，他爸爸妈妈是苏格兰移民，他是在苏格兰文化下长大，那个苏格兰的样子模糊了。他的腔调，他的英语不是苏格兰式，也不是加拿大式，暗示他讲台湾英语的。台语讲伤济吼，那英语开始袂连顿。他的皮肤是黄铜色的，我不知道这个话的意思，好像在暗示他因为过劳，身体不健康，但好像也在暗示一个白人来台湾那么久，28年他的皮肤开始变怎么样？变黄。他跟我们喝同样的水，吃同样的米。整体而言，他看起来就像孩童心目中的宣教师的模样，就是儿童在想象的那种怪异的人物啦，卡通人物。蓝大卫和我梅坚务都被马偕博士对台湾汉人的专注与献身所震惊。他走这么深，走这么远，讲不完的话。漂流荒岛的鲁滨逊。跟整个西方文化断绝了。他的腔调不是加拿大式的，他的皮肤是黄铜色的，他就好像这个盘子是不同的文化拼出来的。他看起来就像是孩童心目中那种古怪的卡通人物。现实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因为28年前。他一个人来到淡水传福音，这个在台湾宣教史是唯一，在其他宣教史上非常少见。我们台湾的宣教有北部这一支，有南部这一支。南部一直都是团队，是从英格兰这边派来的，苏格兰那一边的传统来到加拿大转派过来，就是马偕可以说是苏格兰的教会的子弟，生在加拿大，来到台湾。他做的跟南部不一样，是一个人，一个人是多困难啊！你想想看，一个人呢，用要跟什么人讲话？会不会孤单？会不会有他？哎呦，我真的希望有一个人能够跟我讲英语。会不会他希望有一个人了解他的文化、他的困难、他的孤单？在这么辛苦的一个环境下，他是不是也会遇到几乎要像枯骨的时候？
3月到淡水，4月13号，他的一段文字我印象非常深刻。因为找了1个月，终于找到房子。因为当时淡水的居民排外，不容易找到房子，找到房子很脏，原先是养马的。他搬进这个租的房子，他说没有很困难，因为他的行李很少，只有2个木箱子以外没有别的东西，没有床，没有椅子，没有桌子。好清爽啊，还是好痛苦。但是哦，有一间自己的简陋小屋，要比身处华屋而不自由还好。他疯了吗？在我一生中，从来没有比现在更快乐的时候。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看这句话就知道，这不是简单的表情，在我们看起来这是会疯掉的地方啊！没有床，没有椅子，没有桌子，只有2件行李。他说：“我一生中从来没有这么快乐，因为他在回应上帝的呼召。”这个也是让我印象深刻。5月6日，第一个信主的严清华，他们都简称他阿华哦。如果你的名字第3个字是华，大概在台湾都叫做阿华哈。台湾的阿华，我们在挂这呢哈。经过漫长的一日劳累，马偕在房里灵修祷告。晚上他要灵修祷告才睡觉，结果这个阿华不进入状况，竟然老师在灵修祷告，他拿着扫把疯狂的在追一只猫。你不觉得这个很离谱吗？老师底下咧祈祷，底下咧读圣经，你底下捉鸟啊，底下冲进房里又冲出去。弄几笔过来，这个弄出去，最后兴高采烈回来报告说抓到了。马偕叹息啊，恩典在有些人里面的成长是渐进的。咱中间做同工的，这句话看了会想要哭，你知无？你若捌带过人吼，信主，捌带过人慢慢成长。你如果陪读过，你如果像老师，你有带学生过，这个话，我们内行的人一看就知道想掉眼泪的啦。就是学生怎么样，不进入状况了。你这样准备好，这样去教他，他就是一直玩手机。你讲到拼命祷告，他就是要看蒲公英。马偕，我想那个是他来第1年3月到5月发生的事情啊。他有这样的耐性说：“哎呀，恩典在有些人里面，那个成长是比较慢的。”那个严清华所做的简直是该打哈。马偕本来就是一个脾气不好的人，他全部都吞下去哦。我相信是圣灵的工作。9月26那一天也是我印象最深的。从关渡，从那个淡水出发到关渡，到万华、艋舺，到汐止，到五堵，到七堵，到平溪，晚上到基隆，这一条路你想想看，啊，它大部分是坐船跟走路，有水路走水路，没水路大概就是走路了。那么在这种奔波里面，你甲想看嘛？你若骑脚踏车为淡水到关渡。关渡那边应该要拐过去，就是什么基隆河嘛？晓不晓我在说什么？你们是台北人吗？你们是士林的吗？从关渡那边可以看到对面有一个岛叫什么？霞啊，社子岛啊。那一条河就是要岔过去基隆，结果他没有，他就是往基隆方向的基隆河，他竟然是在往南走，走到艋舺。从艋舺又要回到那一个河口，才能够从基隆河到汐止。你若骑脚踏车到这已经半小时了啦。我曾经试过哦，我只有到万华我就我的筋骨拢缩起啊吼。当然也是我运动比较少有关啦吼。你们看起来比较强壮，大概要到五堵七堵。哦，能不能到平溪我就不知道了，因为汐止连着五堵，五堵再过去是七堵，七堵到平溪，我不知道他说的平溪，平溪乡是现在说平溪区是一个很大的地方，如果是以平溪火车站，还要搬山过岭呢，而且到了平溪还要到基隆，全部都是山路，晚上10点才到，为了传福音，
那有人安尼拼啦。他到台湾才6个月，他用生命在传福音。我睡得很少，并不是因为疲倦，而是为建一间教会而焦虑。我相信，敢若讲要起这个吼，教育大楼，咱的东港牧师，大家嘛无通啊困好诶。今天我来的时候，看到哇，张长老跟那个我们义教的这些同工在努力，都是为了让我们的教会能够节省更多经费。你知道一个教会有多少事情要做？他睡得很少，不是他疲倦睡不着，而是他心中有很多焦虑，要赶快的建造教会。这种行程啊，你叫计程车来给我载，我嘛唔肯。那我这样疯狂的啦，从淡水到关渡，然后到万华，又回到狭隘那个那个转弯点，然后进基隆河到汐止，汐止再下去是五堵，五堵再过去是七堵，到平溪，已经到宜兰那一个方向去了呢，已经靠那个中央山脉已经超半过要一半呢，然后全部都是山路到基隆，怎么会有这种传福音的方式啊？简直是自杀神风式的传福音啊！我相信是因为上帝的灵在他心中燃烧。你只要稍微想想，这种行程做不了的，他是传福音的，不是健身啊，也不是什么删帖啊。看早期的相片，第一间台湾神学院是没有屋顶的，树下。我比较喜欢这一张，这一张好像他们更困难的地方。所有的学生远远看，真的是有点像丐帮，因为他们经常是一面上课一面传福音，所以马该会当伫遐短的时间，带3000人信主去70几间教会。这是他跟原住民在一起，他到了东部开始接触原住民，也向原住民传福音。我2个月前到花莲，还有人在谈，在花莲比较靠北边到宜兰县的最南端那个地方，似乎有以前马街所带领信主的平埔人的踪迹，但是后来又有另外一波是那个台省的孙雅各牧师跟他的学生，有2波的福音的遗迹在那里。这个我们经常看到，因为一开始没有教室，没有餐厅，这一群人你仔细看，每一个人手中都有什么？都手拢有一个啥？正手有啥？他们在干什么？吃饭啊，这是餐厅，比你们还惨呢。现在不大方便，大概也不至于这样吧。牧师底下那咖喱那你干嘛那吃饭？这是他们经常吃饭的方式。当我看到台省的学生也用这种姿势的时候，我突然想到，我们好像还是差一大截了。这是我带学生去参访泰雅尔部落教会，在48年前经历过属灵大复兴。我们已经渐渐要来到结论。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主要是希望我借着比较生动的表达方式，让你们知道圣经给我们的带领，要怎么样去经历圣灵在我们的生命最困难的时候，他仍然站在我们这一边，帮助我们。那我们需要在结束前比较具体的来想，如果我们要呼求圣灵，我们可以做什么？刚刚我们提到《使徒行传》第2章那一场布道，那一场布道，彼得做的结论，在2章38节、39节，彼得说最后那个白字就不用念，一起来念来。就必领受。我有去查过，圣经的原文是圣灵的赏赐。要领受圣灵的赏赐，就是悔改、受洗、
得赦罪，就会领受圣灵的赏赐。出发点就是悔改。弟兄姐妹，你可能不会太喜欢悔改这样的字眼。悔改好像好像我的自主在哪里，要叫我悔改。我必须再一次的解释，悔改不是你想象中那样一个后悔或者一种软弱的表现。悔改是一种很坚决的转向。你本来是走自己的路，你愿意转过来，那个就叫悔改，转向上帝。你本来走在不正确的或者有问题的路，迷惑的道路，你转过来转向那个上帝呼召你走的路。你本来走在上帝不喜悦的路，现在你走上帝恩典的路。悔改就是转向，彻底的转身。你们要彻底的转身，旧约的语言是用你们要归向耶和华上帝，就必领受圣灵的赏赐。这个是彼得那一场布道的一个重要的结论。又说，一起来念，来。这个应许得着圣灵的赏赐，这个应许是给你们跟你们儿女。圣经常常用你们跟你们儿女来讲，代代相传。你们当中很多第一代的，我很感恩，因为我的阿祖是第一代。或许有一天你会有第4代的传道人。我的阿祖是第1代的信徒，他信主的时候是一个寡妇，他住的地方在台南。台南的新妇上歹做，因为台南的大家大官你们听不懂，最挑剔就是婆婆公公最挑剔。他在一个迷信很重、传统很重的地方，他信主以后，他在社会完全没有地位的人。换句话说，一个微薄的一个寡妇，她能做什么？但是她信主以后，她非常的热心，到处传福音。他们的教会大家都叫他传道。我不认识这个阿祖，我们的生命没有交集。我算一算，他信主的时候跟我现在我的年代最少我们相距将近100年哈。我可以从一些长辈他们在转述，教会都叫他传道，甚至还讲一些我还记得一些片段，说讲捌去一个所在叫乌龟坪，那个所在很多人被鬼附，他进来传福音，睡觉晚上起来，就隔天早上起来，发现整个床好像被转了，不知道是有人捉弄他，还是鬼在捉弄他。他没有害怕，又去。所以到最后，教会一直都叫他传道，叫他传道。我们的就是他的孩子他只有一个独生子，我的阿公就在墓碑上给他刻上我祖母的名字，下面2个字：传道。我们没有报告长老会的总会，因为觉得是众人支持他是传道。因为他的年代，一个女性要做传道人没有路了。要读神学院不可能，他的儿子是独生子，要承担家计，也没有当传道人。我的爸爸是长子，但是他的家庭变得很复杂，因为母亲先去世，后来有个后母，他的亲生父亲又去世，后来又有个后父、继父、继母，生了3组孩子，他是老大。所以他等于是在我们家族的一个工厂做长工、长年的工，他没有办法读神学院。我们1连3代到第4代，我是传道人，我太太是传道人，我弟弟是传道人，我弟媳是传道人，出了4个传道人，好像已经等很久了。有一天我突然在想，我不认识这个阿祖，会不会他当年对上帝有我不知道的祷告？他自己没有办法当传道人，一起摸白团多啦，他一定会对上帝有一种期许，说：上帝啊，你在我的后代当中能不能兴起传道人？我们还有代跟代的关系，我感觉似乎我没有办法证明，
我的阿嬷的祷告在带领我。我的阿祖，对不起，我的阿祖的祷告，不认识他，只知道这些事情。你们当中，你觉得说我好可怜，我是第一代，不对，你可能就是将来会做阿祖的人哦。也许不需要到4代，会不会在你的下一代，甚至也不用等了，就在你这一代来当传道人？有没有想过？你的生命有定向吗？如果没有的话，寻求上帝的带领。这个应许是给你们和你们的儿女，并一切在远方的人。他有这样的一句话：一切在远方。一切在远方是指什么人？就是外邦人啦。一切在远方就是把台湾带进来了啦。我们就是在远方的人，就是主我们上帝所造来，不分以色列人或者外邦人。这是我们看到彼得的结论。那我们接着就来想2件事情。一个，我们在谈圣灵跟祷告的关系，仍然回到昨天的提醒，要真实。要真实，我们或许可以加上一个想象：我们愿不愿意在上帝面前，我们把自己内心的秘密能够打开，撕裂心肠。只有到我们经历真实的那一刹那，我们会听到从上帝来的回应。如果我们像那些以色列人，只是撕那个表面的衣服，耶和华上帝好像在暗示说，免假啊啦，免假啊。如果我们做礼拜，只是都是表表面面平安平安，我们什么时候真实，什么时候就领受祝福。什么时候我们虚伪虚假，那只是人际关系。我们要怎么悔改？悔改，我再次的说，悔改很简单，就是你有这个心愿，说我愿意归向上帝。我要请我们的诗班来带领我们唱我们的回应诗。我们可以完整的听他们在这个音乐里面带领我们祷告。我已经说过，我很希望我们学习，我们每一次唱歌就是祷告。长老教会有很多人喜爱音乐，但是好像有时候会不自觉的把音乐跟祷告分开。我们是不是换一个角度，在所有的音乐当中来经历台上台下一起祷告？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儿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我属于你，你是我永远的福分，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定睛在你的柔美，世上一切变黯淡，除你以外，我还能有谁？我属于你，我属于你，你是我永远的福分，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定睛在你的柔美，世上一切变黯淡，除你以外，我还能有谁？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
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兄弟姐妹，我们站起来一起来回应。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儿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能不能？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儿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能不能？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弟兄姐妹，我们有一段祷告的时间。我们在这个祷告当中，我们要特别为我们当中，如果有人你想对上帝有一个决志，要对上帝说：“我愿意，我愿意转归向你，我愿意转归向你。”我们求上帝的灵如风似气，在你的生命开始扮演重要的角色。如果有这样弟兄姐妹，我们在祷告的时候，你可以把手举起来。我们会再唱副歌2次，给你一个时间。你如果有这个决志，你可以一面唱一面举手。你举手的意思是表达：主啊，我愿意，我愿意转身归向你。愿你的灵如风似气，临到我的身上。我们要请我们的同工在刚刚的副歌唱2次的时候，你有这个决志，你把手举起来。我们2次副歌后，我会带领大家祷告，特别为举手的弟兄姐妹祷告。我们的生命都是何等的短暂，你有没有想到，让你的生命有一个清楚的定向，归向上帝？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有这个决志就把手举起来，不用犹豫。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阿爸天父，我们特别为举手的弟兄姐妹来仰望你。主，感谢你让他们有这样的决心，他们在你的面前把手举起来。我们真是认你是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是你在地上的儿女。主，帮助他们能够彻底的转身归向你。主，在他们生命的道路上，不论到哪里去，都有主你的同在。我们为这些举手弟兄姐妹献上感谢，恳求你的保守，特别恳求你的灵
与他们同在，在欢喜的时候，尤其在悲伤的时候、失望的时候、没有办法祷告的时候，愿你的灵用说不出来的叹息为他们祷告。主，你知道我们的软弱，我们举手就是因为我们软弱，我们寻找倚靠你。主，愿你做我们永远的依靠，愿你的灵如风逝去，不断的做工，在我们每一个人里面，也在我们当中。祷告、仰望、奉靠耶稣基督圣名。我还有一个邀请，同样，我想邀请我们当中，你跟我有一样的这样的一个向往，我们真渴望士林长老教会要成为士林区一个重要的福音的出口，见证耶稣基督的爱，见证耶稣基督的恩典。就在这个士林的心脏地带，文化上、历史上的心脏地带，主，你让我们的弟兄姐妹能够有初步的努力，有一个教育大楼盖在这个地方，借着建筑已经开始在说话。如果你愿意，你期待，你特别在主面前求上帝给你一个祷告的心，因为现在最需要的逐渐会是我们弟兄姐妹的祷告。你愿意为士林教会祷告，求主大大使用这个教会，让这个教会在士林地区成为祝福人、领受上帝恩典的地方。有这样弟兄姐妹一样，我请你把手举起来。我们也是会请我们的同工，在唱2次副歌的时候，让我们一面唱一面祷告。然后我特别要为举手的人来祷告，跟你们一起祷告，求主复兴士林教会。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你的同在里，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阿爸天父，我们一起为士林教会来祷告，我们大家一起同声开口祷告好吗？阿爸天父，谢谢你，当我们继续说，我们一起同心来仰望你，主，让我们能够经历到这个地方是神圣的地方，是主你同在的地方，是主你的灵做工的地方。主，我们的弟兄姐妹把手举起来说，我们一起特别的仰望你，愿你做工在我们弟兄姐妹心中，让我们每一个人来领受祷告的意思。让我们在圣经里面继续的祷告，继续的经历主你天上的带领，让我们的教会能够成为一个做光做盐的教会，让这个所有的建筑物，我们对每一个空地来祷告，我们来仰望你。愿你复兴这个教会，让它在这个士林的心脏地区，一直成为一个看得见的地方，而且是一个属灵的地方。主，谢谢你，我们一起在你面前来仰望，谢谢你。阿爸天父，我们献上满心的感谢，让我们见到我们的弟兄姐妹被你聚集在士林教会，相信都不是偶然。主，你有你的美意，你设立这个教会126年来，在这个地方很心脏的地带。主，我们恳求你愿意使用这个教会，成为你爱用的器皿，让它成为对士林的我们的还没有信主的同胞的一个见证的出口。主，让这个新的建筑教育大楼就从这个地方开始。我们不止我们的建筑物改变，我们的心更是改变，我们的祷告改变。我们愿意祷告，在这个地方来经历主你的大能，经历主你的恩典，要借这个教会来成为众人的祝福。我们特别为教会每一个还空着的椅子祷告，不论它是在我们的正堂或在未来的副堂，我们求你带领人来这个地方，
来遇见主你的恩典，来听见你的福音，来经历上帝的灵同样做工在这些从来不认识你的人身上。主让这个地方能够成为一个有天上福气的地方。我们特别为我们的牧师祷告，为我们的师母祷告，为我们的长职同工祷告，为我们所有的服侍者祷告，为我们的每一个信徒祷告。愿你装备这个教会，不只在个人上经历如风似气的灵，也在信仰群体经历你在我们群体当中做奇妙的工作。让我们每一个礼拜、每一个聚会、每一个祷告，我们都是专注的，我们都是撕裂我们的心肠来仰望你。谢谢你给我们这样的觉知，我们这样祷告仰望，奉靠耶稣基督圣名，阿们。可不可以请圣火传道带我们唱这首诗全部因为刚刚都唱过歌，能够整体唱，你就带就可以了。那我们继续用心，是的，主，我们属于你，让我们停留在神的同在当中，也把神的同在带入我们的生命当中，与我们的生活当中。我属于你，你是我永远的福分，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定睛在你的荣美，世上一切变黯淡，除你以外，我还能有谁？我属于你，我属于你，你是我永远的福分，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定睛在你的荣美，世上一切变黯淡，除你以外，我还能有谁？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儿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全心全意来爱他。能不能就让我留在你的同在里？能不能赐我力量，让我更多爱你？我哪儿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哪都不想去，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哪都不想，我哪都不想去，只想日夜在你殿中献上敬拜，全心全意来爱你。亲爱的阿爸爸上帝，我感谢你，我的性命甲你的结连是这么亲，原是对你出，你的活命分伫我的内面，我也要踮伫你的头前，活出来耶稣基督的香味，因为你是我的救赎者，你让我当坚定源头来归向你，感谢主你。恳求你通过今仔日暗时圣神做工，各一摆激励我。谢谢你那奇妙圣灵的工在我们中间做奇妙的事。主啊，我们渴慕这样的带领，在我们生活的每一个细节里面，在我们的走路，在我们的居家，在我们的工作，我们的功课，在我们的朋友之间。让我们都经历到圣灵，你更新我们，你转化我们，让我们的生命再一次得到复活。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圣灵奇妙的工，
以及天父上帝全能的同在，时常在我们里面，从今日直到永远。阿们。请坐。感谢上帝，让咱今仔日搁一摆经历这个功课。咱要离开以前，请你找两个人，找两个你较无熟悉，你问他，你能不能？然后呢？主必定能。来，你找两个人，你能不能？然后回这句哦，主必定能。好，来，我们彼此来。彼此相安，盼望望咱属灵教会哈，拢经验到圣神的确会换心，会引带继续帮助咱。